没有人知道什么才是正确的选择，想过想不会后悔的人生，却总会碰上挫折。或许时间无法回溯，但我们还有机会修正。歌手范逸臣、倪安东、夏雨桐接力演唱《我们都会变得更好》，透过歌曲带来鼓舞人心的力量，由表演工作方绿光剧团、纸风车剧团等15个剧场圈团队发起台湾剧团大半仙串联活动，以接力方式在各自平台推出独家影音，团结大家的力量为台湾祈福。其中全民大剧团首发推出抗疫主题曲《我们都会变得更好》，除了号召多位歌手献唱，艺人温升豪、方方方等人也特别录制话语，感谢第一线的医护警消人员。疫情当下，我想我们心中都会有些紧张，有些慌乱，有些人甚至于有些忧郁啊。在这个时候，希望大家除了做好自我的防护工作之外呢，千万要把心情放轻松。军警消防人员，大家辛苦了，谢谢你们让我们的社会能够还是维持正常的运作。向我们全台湾第一线的医护人员致上最高的敬意，谢谢你们辛苦了。对于这次疫情对艺文产业造成的影响，国家表演艺术中心董事长朱宗庆表示，需主动出击取代被动等待，鼓励所有表演艺术团队不放弃梦想，一起加油，期待有机会再透过演出和观众相聚。谢谢医护人员，谢谢防护人员，台湾加油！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。